大家不要想说运动就是休闲，好像可以很轻轻松松的，没有，运动也要很认真哈。我们彤彤之前参加这个全明星运动会哦，听说你是非常非常辛苦，外人难以想象的完成它。对，因为之前看节目的时候就觉得哇，这节目也太好玩了吧！就是你可以尝试到很多，轻松的去啊。对，你可以尝试到很多新项目的运动，然后就会觉得说哇，如果也可以去学一些这些新的运动，一定很好玩。但是到了里面的时候，我才发现哇，真的是很苦。因为我们一天比赛，其他的六天都在练习，因为我们一个礼拜要学三个项目，而且那些项目都是你以前从来没有碰过，譬如说橄榄球，你看我们新人要在一周里面学会橄榄球的技巧、规则什么的，然后就觉得哇，那时候已经头脑都快要爆炸了，然后从早训练到晚，见不到家人，然后全身就是都是汗臭味，一天要带三四套衣服去换，然后就觉得那时候心理跟身体都是在一个很高强度的压力下面的时候，其实会有时候会看不太清楚，因为其实运动会是让人很开心很快乐的事情，但是当你被数字绑架的时候，它就变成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因为如果你只在意胜跟负的时候，你当你尝到败绩的时候，你就会给自己很多很多的压力，你就会觉得哦，我自己很差，我很沮丧，我为什么做不好，为什么做不到。然后我先生也非常的辛苦，要帮我弄小孩，要帮我做家事什么的，然后回来还要看到我就是每天都是这样累得快死掉的样子这样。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说，怎么会，本来是让我很快乐的事情，怎么会现在把我搞得好像人不人鬼不鬼的一样？你牺牲这么多，当运动变成是一个比赛的时候，结果又不如预期的时候，那时候你的反应是什么？我其实当下我很需要自己的时间，譬如说我有一次比赛完了，那天的成绩不怎么样，因为我是一个很容易紧张的人，有时候我在训练的时候我可以达到还不错的训练成果，但是在比赛当下的时候可能就会因为紧张，因为什么，因为很多事情，很多外在的影响，我就没有办法把我平常的训练成果表现出来，然后我就会很懊恼，我就觉得我明明就可以做得到，为什么我今天就是有些选手他就是比赛型的，那有些他就是直接训练型的。训练型。那可能你刚好前一天又跟老公吵架，他很久没看到老公了，就影响运动表现。对，就影响到运动表现，就会觉得说啊，其实我没有那么差，我的身体能力是好的，但是为什么就是没有办法在比赛的当下展现出来？所以对自己是非常失望的，一直不停的在自我怀疑当中。然后我就在开车回家的路上，然后就觉得天哪，我已经到达一个临界点了，我真的是快要崩溃了，我真的觉得我自己太烂了。然后我就想说，我就忍不住，我就一直哭。然后那天还下大雨，这样我想说没关系，我自己一个人还好，不清楚，我宣泄一下就好了。但是快到家了，我发现我的眼泪跟窗外的大雨一样，它都还没有要停止的意思。然后我想说好，就我也不想要让我家人担心，然后我就开音乐，我就播了我以前每次听都每次觉得很欢乐的，譬如说宇宙人的歌啊什么的，要去高雄啊，然后什么一起去跑步啊，我放了这么快乐的歌，我的眼泪还是一直哗啦哗啦自动的流下。那你这个要看医生呢。我当下真的是觉得压力真的很大，我真的觉得我的心里需要看医生了。对，但是我后来在一个转念啦，就是我们有一个项目是划龙舟，那划龙舟是我认为在全明星运动会里面数一数二类的活动。那但是这个比较特别的是，它不是个人项目，它是需要整个团队一条心，大家做的事情都一样，只要有一个人脱队了，只要有一个人的 tempo 跑掉了，就会影响到整艘船。所以我们大家都很努力的练习要如何一致。然后在那时候，我们大家都就是早上大概四五点就到新店碧潭区集合，就去练习划龙舟。然后当下比赛呢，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花了所有的力气，没有再管说啊，等一下下午还有两个项目要比，要不要保留一点？没有，大家就是全力的在划，毫无保留的划完这个200公尺的龙舟这样。然后我就觉得
当我们冲过终点的那一刹那，大家是尖叫，然后女生哭啊，干嘛？就是会觉得说，我真的，毫无保留的付出了。嗯。结果呢？结果我们队是输了，可是我们全部整艘船上的人都觉得我们输得很爽，我们输得漂亮。然后我那一在那一刻的时候，我就真正感受到运动带给我们的不应该是赢了就要很高兴，输了就要很难过，而是你在这个运动当中你的付出、你的努力、你的训练，那才是你应该要肯定自己的地方。嗯，对。好，其实运动就是我们在这过程里面所享受到我们的努力付出跟我们身体得到的回馈。哈，你的身体应该是要变得更健康，没错。那最终我们要一个愉快的心情，然后让自己身体动起来，特别在这个时间点要把自己的健康自己把它顾好。哈，好，我们今天很谢谢大家的分享。哈，我们最后要请Terry 来为我们带一个完美的总结，今天带来一个基础的有氧健康操。基础有氧操 ，OK。好，那我们就刚刚一刚开始举牌的红灯的是我们两个，那我就邀请红灯的同学请登机。那红灯的同学，我们一左一右，我们就简单的一分钟的基本的这个好有氧的步子，好 ，OK。简单呢，哎。老师就麻烦了，给我一点音乐了哦。好，来简单，右脚左脚踩踏步，哎，踩踮脚自蹬。哎，最近很流行踢毽子舞，但是老师今天没有要踢，哎，只是要把你的手肘拿起来对侧碰到膝盖，抬腿，肚子用力，肚子用力，很好，再一次，一、二、一、二，准备来微蹲，上来，微蹲，上来。准备把你的左脚、右脚往后踏步浪举 ，one, two and one, two and 可以哦，很好哦。卢毅同学还可以吗？好棒好棒！萱萱同学还可以吗 ？OK OK。准备要来，准备膝盖上抬，右脚左脚上抬，右脚左脚抬起来，五、六，最后五个开合掉，五、四、三。给我一个脚往前踢，哈！谢谢两位，谢谢，谢谢，谢谢两位。单身行不行？有官方的 YouTube 频道哦，请大家记得搜寻东风卫视，或者是扫下面的 QR code， 同时一定要记得要按订阅，开启小铃铛，就可以收到我们最新的节目内容，而且有很多网络独享的好影片哦。还有，记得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吧。